안녕하세요. 혼인 할 때 있는 거 있잖아요. 이분한테는 얘기를 안 했거든요, 그래서. 오. 리원, 너 거의 진취마? 可以. 이뻤죠. 진짜 이뻤죠. 깜짝 놀랐어요. 감사합니다. 결혼했을 때 이런 느낌일까? 이 생각도 들고. 你帮我扎头发。可以吗？嗯，不可以。嗯，你可以的，欧巴都可以。可能慢慢两个人现在彼此之间多了一点了解，然后接触，可能心动的这个指数开始越来越上升了吧。 촬영 들어갈 때쯤 돼서 이렇게 일어나다가 갑자기 너무 어지럽다는 거예요. 갑자기 쓰러져서 하는 이제 구토를 하고 진짜 놀랐어요. 솔직히 정말 그래도 불행 중 다행이었던 게 그 촬영 장소가 서울대병원이랑 제일 가까웠어요. 그 시간대 응급실이면 서울대병원 뭐 아시겠지만 절대 예약도 힘들거든요. 사실은요. 자기 무료를 못 들었다고 응급실 안에서. 아, 저는 아버지한테 전화를 무슨 일 있을 때 잘 안 해요. 일단은 그쪽 아시는 교수님한테 전화를 드리고 저희 상황을 설명을 잘 드린 뒤에 조금 더 약간 혜택이라기보다는 조금 불행 중 다행이었던 것 같아요. 바보. 再次见到他，不知道如何去面对他。在医院里，其实是让他看到了我最狼狈，然后其实我自己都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的一个状态下的我。我昨天是不是很丑啊？丑是什么意思？Ugly。 Oh, like, you have to walk up in order to you walk. It's like eyeline. It's like a panda. It's okay, thank you. Wow. 바보. I absolutely lost my mind. I have no idea. I only know you're carrying me. Step by step, you know, carefully but perfect. No miss. Professor. 나 바바의 딴신이. 전 정말 위급할 때 아니면 안 해요. 류원이 아니고 다른 사람이었으면 제가 전화는 안 했었을 것 같은데. 但是我昨天看到你了，我醒来之后啊，十二点钟，我看到你穿了白色衬衣，欧巴很帅，真的。然后我跟他们说，我说。 我说你准备了毯子，然后还有那个台灯、眼罩。Very detailed thing. Yeah, I'm very appreciative. 오빠, good man. 我知道。 好男生。好男生。好男生。Oh, 오빠 什么都。 Responsible a lot. Now I totally understand, you know, my girlfriend or later my wife pregnant or like, you know, something urgent. Midnight. Now I know how can organize everything. I never forget in my life. Don't sick. Don't be sick. You too. Just don't work too hard. Just promise me one day. No DreamWorks. No DreamWorks. 你不是年轻.
感谢他，就是会给你做很多很多细节，还蛮喜欢这种感觉的。哎，很多了。你认识吗？下面的字。这个是你晚饭以后，这个是晚饭以后。My mom said. 야, 됐다. Usually. What? 咳起来. What? What? I'm thirsty too. No, but I'm sick. I don't want you to drink that water. 유연아, 감마오. No. 니부실감마오. Why? No. What? 这个是好恶呀。好喝。露儿。那。What? Okay. Okay, I'm asleep. Take a nap. Yeah, take a nap. Actually, I'm very exhausted too. Okay, sleep. I'm kidding. Sleep. 两个人一个房间 with six cameras. We cannot do anything. What? What? Get some sleep.这一次生病的时候真的感觉其实有个男朋友也挺好的，然后他可以照顾你很多，你生病的时候你会有一个依靠。参与新浪微博我们相爱吧话题互动，加入明星粉丝团，撒娇支招和明星一起谈恋爱。今天是我们去韩国的高中学学校，韩国的学校的文化是非常有意思，那个是三个 type， 三种，一个是男生的学校，第二个是女生的学校，第三个是那个 mix。所以你是在哪一种？啊，我第三个是 mix。学校里是不是有很多女生都很喜欢你？不能说的秘密。是吗？十块钱同学和六文钱同学，请换上你们的校服，前往一年级三班教室报到。好，我们一起换。来，对，现在是不 too soon。Too late. Too late. Now too late. Okay. 好吧，我们去换吧，去换衣服。谢谢。学生咯，是吗？对。Look fantastic. 난리났겠죠둘다유명한커플들이있잖아요유명한커플들이학창시절때그렇게되지않았을까요나이도비슷하니应该是有多远会走多远吧，因为这种的男生太具有杀伤力，而且我也不太能够 hold 得住这种。你
No, 你, 你不好，不好，你你你你，나랑결혼할래요 Hey baby, I think I wanna marry you. 打你，打你，打屁股。OK OK OK， 给맞으면돼요 OK， 이거이거들고迟到，迟迟迟迟迟迟到，迟。아안해서안해서안해서오케이오케이그리고웃지마안녕안녕하세요快点快点쉬쉬웃지마웃지마 Henry 미공요리원리원보다형띠실간사실我们的成员 Henry快点坐，快点坐，坐坐坐坐，知道知道，所以我们要过去坐，知道知道，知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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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坐，快点坐。坐坐坐。안녕하세요안녕하세요 I know you very well. 快点坐坐坐坐。不能不能一起坐你们。不能。I'm going there. 男生女生不能坐在一起在学校。这样恋爱什么东西呢？这个不行的。绝对不行，吻不能啊，牵手啊，不能 touch， 不能摸，不用随便摸。如果摸，打屁股，打屁股。OK。安仔，安仔，坐下，坐坐坐坐坐坐。OK。OK， 我们先做个介绍，测试还介绍，自我介绍。OK， 大家好，我是今天的老师 Henry， 亨利，刘，姓刘，刘老师，刘老师一次 Go， 刘老师，刘老师，我也姓刘，你也姓刘，对，金老师，刘老师好。好了，注意些，站起来。哎，我听不懂。听得懂，听得懂，听得懂，听得懂。刘老师，金老师好。OK OK OK OK。我们首先要考你们的默契。默契。我们开始之前，我们要考你们的默契，看你们的两个的默契好不好。OK， 첫번째문제，我要给你们看几个照片。OK， 然后你们要看哪一个照片。是你的男朋友还是你的女朋友？好 ，OK， 留学生，一、二、三。崔同学 ，yes yes yes， 네一、二、三，阿杰，给我，哎，不要给我。不对 ，no， 做一个一模一样的 pose， 是 like this， I don't remember。
OK， 好，谢谢。看看其他的。对对，范冰冰。范冰冰。你知道范冰冰？对啊，我很关系很好。范冰冰，亲爱。这个是不好意思，舒淇。你认识舒淇？哦，你不知道舒淇？我知道，你知道舒淇吗？啊，我的朋友，当然我知道。上来，写范冰冰，快点，快点。刚刚看到许源都认识他们，嗯，我有看到许源跟范冰冰一起讲电话。我不会嫉妒吗？不会啊，不会啊，不会啊。他也认识舒淇，对啊，嗯，然后他认识很多女生，我知道。然后他跟舒淇有一起拍照，他有艾特我，他有说他有报备，对，所以没有关系。我说我信任他，我这是舒淇，所以你一定会理解。好，那其他的照片你可以选哪一个是什么？不要，换个老师。换个老师？对，换个老师。大哥来，大哥来。OK， present， 坐，六，坐。中国로你很辛苦。你看，수고가많다。他在摸其他人的女生。教训他，不能摸其他人。你看他随便这样摸，他很可怜。你不知道他去其他衣服，范冰冰的什么摸摸摸不行。但是他是你的老婆。哎，老婆是 police， I don't care， 无所谓，无所谓，老师无所谓啊，老师无所谓。第二个问题就是。猜你对方的体重是多少公斤？公斤？公斤？是公斤？嗯，不是公斤。说是公斤就是公斤。OK。你的发音不好。OK， 我会教你的中文。OK， 你要好好笑，好好学习。然后我再念给你一次。你要猜你对方体重有几个公斤？OK， 几多公斤？公斤？公斤？七十五？你是52？嗯嗯 ，I really know。OK， 那我现在给你们一个机会，可以摸摸摸，就是你们可以这样子抱抱自己，抱自己，抱，不要笑，你为什么一直笑？笑啊！哎，老鼠，为什么你没有理解礼貌？你现在没有礼貌，对老师这样，所以你是不好学生。你是好老师吗？不是，那从此你们进。真的？好老师，好老师。真的，爷爷，真的。OK， 好，所以。你现在我给你们两个机会，可以抱对方，看你们的有几个攻击 ，OK？ 抱才知道确定，你要抱要抱要抱。Skirt 不可以，你可以。我可以，但他不可以。OK， 好，那你现在这样抱一下，看他几个。我抱你吗？公斤。我背你吗？就像你那天背我一样。抱。OK。快点 ，Go。没有时间，没有时间。好了，这样吗？
抱起来。一二三，缺同学。Yes。 嗯，有几个公斤？75公斤，我是75公斤。留学生？你是几个公斤？52公斤，对的。我可以把你手机放慢一点。先往下再。哎，헨리몇킬로인것같아너는결혼했잖아너는같이살잖아그래몇킬로야예원이모르는데나 I don't know 나 I don't know 나 I don't know 男人哭吧哭吧哭吧不是罪在这里不知道自己有几个公斤也可以아相爱그리고第三个问题，在你们交往的时候，印象最深刻的一句话是什么？我确定了。一、二、三，得了。为什么我要选这个？之前我很讨厌这句话，我不喜欢这句话，是因为觉得他对什么东西都觉得很不重要。但这没有问题。오빠都可以。我今天收到好多礼物。啊，오빠都可以。可以吗？我们要单。주면可以。可以。结果也可以。但是后来我真的觉得他什么都可以，包括我前两天生病，石原就是又打电话联系医生。然后他还回家去帮我准备了毛毯，然后准备了台灯，做了很多很细节的东西，所以我很感动，所以我选了这个欧巴都可以。你回答。因为真的都可以，男生一定会都可以，不是说吗？做。저는처음부터중요하게얘기를생각했기때문에중요하게생각을했기때문에얘기를했던거고그친구근데저의그때당시의행동들을그친구가봤을때는가볍다라고느꼈던거고요어쨌든말보다행동보여주는믿음한거고믿음을갖게된거고그러니까뭐어쨌든 한가지교훈은말보다행동인것같아요他是用心的在付出去为你做这些就是说想把他最好的东西给他喜欢的人你觉得什么样是最浪漫的什么东西我觉得其实就一点点小事其实就很能打动你好所以啊今天的考试结束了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啊所以在这个学校有很多 rule 很多规矩不能打其他人不能打学生的说你知道说你明白我明白举手 up我明白听不懂不好意思听不懂我想韩国人 OK 站起来、okay. 这样 OK, okay. 一二三辛苦了刚刚对不起我跟金老师对你们很严格所以我们听说你们在中国在拍我们相爱了我们相爱吧我们在韩国也在拍这个结婚你们结婚了所以我们就是要跟你们一起玩很开心认识你们有放东西吗你本来就那么高对、漂亮吗178你呢好不可以我们先走了拜拜谢谢